偌大的场子忽然在面前爆炸起火，完全陷入一片火海。董明超虽然震惊，但心里也明白，出这么大的事，必须第一时间向上面汇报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那些重型机械也开始不断爆炸起火，有的甚至将燃烧着的油箱以及机械零件抛向高空。整个杜克矿业仿佛一场巨大的烟花秀，猛烈的爆炸声不绝于耳。董明超一边拍摄，一边躲避天上掉下来的各种碎片，然后立刻打电话向自己的上级，专门负责所有驻地特使的一位同知大人汇报。那位同知大人此时正在都督府的办公场地守着今晚交换的大盘，在他面前的大屏幕上，右军都督府的多个驻地都在地图上标注了出来，以一个亮点的形式呈现。在每一个亮点上方都有2条弧线，每一条都连接不同的另外一个亮点，其中一条标注了向外的箭头，另一条则标注了向内的箭头。向外的箭头代表这个驻地首批要换出去的骁骑卫去往的目的地，向内便是这个驻地第一批换过来的骁骑卫的出发地。由于右军都督府的驻地都在欧洲和非洲，时差不大，所以第一批交换会在未来6个小时内完成。而他今天最重要的任务就是确保首批交换准时顺利完成。就在他等待各个特使汇报首批换血成员准备出发的消息时，董明超的电话打了过来。这时候接到董明超的电话，他心里有些忐忑，因为按照约定好的时间，所有驻地都会在10分钟后，也就是摩洛哥时间的0点开始。眼下各地首批骁骑卫还没出发，摩洛哥的特使打电话来做什么？紧张之余，他立刻接通电话，开口问道：“有什么事？现在打电话？”董明超一边躲着爆炸的碎片，一边大声喊道：“出大事了，同知大人！杜克矿业炸成一片火海了！”什么？同知大人瞬间如坠冰窖，腾的一下从椅子上站起来，高声吼道：“什么情况？是出安全事故了吗？”“不是啊。”董明超看着眼前几片火海，喃喃道：“这看着不像事故，全烧没了。办公楼、精炼厂、仓库、宿舍……哦，对了，办公楼好像是被炸塌了。”“操！”同知大人慌乱不已地说道。“难道跟塞浦路斯一样？”董明超是驻摩洛哥的特使，塞浦路斯的事情他虽然有所耳闻，但大都是从外界新闻上看到的，具体情况并不了解，所以此刻也不敢胡乱接话。思忖片刻之后，他对同知大人说道：“大人，属下这里有现场视频，爆炸是我们到了之后才突发的，车上的行车记录应该都拍得很清楚，属下导出来发给您。”同知大人忙道：“快传给我。”董明超立刻说道：“好的，大人，您稍等。”说完，他赶紧又道：“对了，大人，属下觉得敌人很可能就在附近盯着，属下要不要带人先行撤离啊？”同知大人脱口道：“你们原地待命，等我请示大都督。”同知大人说完，便直接挂断了电话。董明超此时有苦说不出，杜克矿业的情况他是非常了解的，骁骑卫死士再加上亲属，足有1万余人。对方既然能把整个杜克矿业一窝端，自己带来这点人根本就不够看的。现在自己肯定已经暴露了，要是还让自己在这等着，跟等死有什么区别？可是同知大人既然已经这么说了，他也没有任何办法，只能催促司机赶紧把行车记录仪拍到的视频传给自己，同时也把自己刚才下车拍到的内容全部都给同知大人传了过去。此时的同知大人并没有立刻联系大都督吴书同，他不在现场，还没看到现场情况，不敢随便汇报，要先等看到现场情况才好跟吴书同汇报。很快，现场的2条视频便传到了他的手机里。当他看到视频之后，整个人已经如坐针毡。万没想到，杜克矿业的现场竟然如此惨烈。以这个损毁程度来看，整个杜克矿业已经完全废了，废了一个死士驻地损失就已经很惨重了。关键那些骁骑卫死士到底有没有像塞浦路斯的驻地那样失踪？于是他不敢耽搁分毫，立刻给吴书同打去电话。
此时的吴书童还在尼日利亚的油田上煎熬着。就在他刚躺在床上辗转难眠的时候，手机忽然响了起来。吴书童拿起手机，见是右军都督府2位同知之一的孙同知，便接通电话，直接问他：孙同知这么晚有什么事？孙同知在电话那头用几乎快要哭出来的声音说道：大都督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。吴书童心里咯噔一声，腾的一下坐起来，下意识地问：出大事了？出什么大事了？哪里出大事了？孙同知赶忙道：摩洛哥的杜克矿业出大事了，属下觉得恐怕与塞浦路斯的情况一样。什么？吴书童顿时感觉眼前一黑，几乎就要不受控制地向后摔到床上，幸好伸手撑了一把，才算稳住身形。他下意识地说道：怎么会是杜克矿业？就算出事，不该是尼日利亚吗？不该是本都督在的这个狗屁油田吗？他们怎么找到摩洛哥去了？孙同知连忙道：回大都督，属下也不明白啊。吴书童赶紧追问：你说的情况属实吗？孙同知道：千真万确。摩洛哥的特使刚好过去准备带第一批大换血的骁骑卫去机场，刚到地方，那整个杜克矿业就炸成一片火海了，楼都塌了。属下这就把现场视频发给您。快！吴书童急不可耐地催促道：快把视频发给我。吴书童没有挂电话，而是一直盯着内部专用的软件，等待孙同知传来的视频。等待的这30秒钟时间，是吴书童这辈子过的最煎熬的30秒。视频传来，他点开一看，只觉得腹中一阵急火猛地冲向天灵盖。视频里的杜克矿业已然是一片炼狱，他心中骇然无比，喃喃道：这下完了，那个神秘人肯定是看穿了英主的心思，知道英主在这里有埋伏，所以根本就没来尼日利亚，反而把摩洛哥的驻地给端掉了。英主若是知道，一定会大为震怒的，还不知道会不会怪罪我办事不力。说着，他想到什么，猛然间惊醒，下意识地对孙同知吼道：糟糕，宋千世此前就在杜克矿业，快让人进去看看他还在不在，快！